观众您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明镜焦点节目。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敬请按赞、订阅、留言、分享，并请开启右上角的小铃铛，这样如果有新的节目发布，您便能第一时间收到通知。接下来就请您一起来关注今天的焦点新闻。在中国近期加大对台军事威胁之后，路透社13号报道，美国正在考虑以制裁中国吓阻北京，并且防止入侵台湾。与此同时，台湾也传出要求欧盟采取类似的措施。消息人士透露，华府的讨论跟台北对欧盟特使的游说目前都还处于早期的阶段。德国之声引述路透报道，目前西方国家已经在电脑芯片跟通讯设备等领域对中国实施部分贸易跟投资的限制，华府跟台北都希望能够扩大制裁的范围。不过消息人士没有向路透社提供相关讨论的细节。美国商务部前高级官员尼卡塔透露，有鉴于美国及其盟国与中国经济的广泛纠葛，他们可能对中国实施的制裁会比对俄罗斯实施的制裁要来得复杂得多。自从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8月访台之后，中国随即加大在台湾周围的军事行动，包括举行为期7天的军演，并且持续派遣军机跟军舰跨过台湾海峡的中线。两名消息人士向路透社透露，美国是在俄罗斯2月入侵乌克兰之后，开始思考制裁中国的可能性。但是在中国提高对台湾的军事威胁之后，美国官方也感受到相关考量的急迫性。在北约盟国的支持下，美国今年1月份对俄罗斯采取了类似的做法，威胁要对其实施制裁，但是这并未能够阻止俄罗斯总统普京来入侵乌克兰。一名非美国官员表示，白宫的重点是让各国达成共识，包括在欧洲跟亚洲之间来进行协调，并且避免挑衅北京。对此，白宫拒绝发表评论，台湾外交部则向路透社表示，台北已经跟美国、欧洲跟其他志同道合的伙伴讨论了中国最近的军事行动以及中国对台湾构成的巨大挑战，但是台湾官方没有办法透露细节，中国外交部则没有对相关的消息做出评论。与此同时，六位了解台湾与欧盟相关讨论的消息人士告诉路透社，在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之后，台湾政府已经向欧盟官员提出了制裁中国的请求，而中国最近在台湾周围的军演也使台北的立场更加的强硬。最近几周，台湾高层官员加大呼吁欧盟准备制裁中国的力道。在近期发布的《台湾问题与新时代中国统一事业白皮书》当中，中国撤回了一个承诺，那就是如果中国控制台湾之后，不会向台湾派遣军队或者是行政人员。这个发展也促使台湾加大与欧洲合作的行动。一位熟知详情的消息人士说，台湾没有要求任何具体的东西，只是要求欧洲计划在中国发动攻击时考虑采取行动，并且要求欧洲私下警告中国，如果北京入侵台湾将会面临到后果。另一位消息人士则透露，欧盟官员迄今一直在回避在人权问题上对中国来实施严厉的制裁，因为中国在欧盟的经济当中发挥的作用远远大于俄罗斯。欧盟实施制裁需要获得27个成员国一致的支持，这往往是难以实现的。即使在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之后，欧盟也很难就制裁俄罗斯达成共识。部分的原因是俄罗斯的天然气对德国来说至关重要。尽管中国在台湾周围进行军演之后，台湾跟欧洲官员有更广泛的私下接触，但是消息人士表示，除了梵蒂冈之外，整个欧盟都跟北京有正式的外交关系。另外一位不具名的官员告诉路透社，作为欧盟经济引擎的德国，对于如何处理与台湾的关系十分谨慎。然而，德国政府也越来越担心其在经济上对中国的依赖。德国经济部长13号承诺制定新的对华贸易政策，强调德国已经不再天真。对此，德国总理发言人拒绝发表评论。中共20大将在一个月后召开，中国官媒近来纷纷推出领航中国系列，盛赞习近平自18大以来的功绩，并强调深入学习习近平思想与深刻领悟两个确立。分析人士说，官媒正在为即将到来的20大来制造舆论的氛围，从而为习近平连任第三任奠定基础。
虽然习近平连任几乎没有悬念，但是他却因为中国严重的经济问题尚未能够全盘的掌握大局，而且反对他的人仍然大有人在，习近平的核心地位还不太的稳固，所以才要通过控制官媒使劲的吹捧来维护习核心的地位。美国之音报道，中国官媒近来纷纷开设领航中国专栏，新华社、人民日报、央视新闻自9月4号起陆续播发系列的报道，强调党的领导是党跟国家事业不断发展的定海神针，两个确立等等，称这一些是中国共产党在新时代取得到的最大的政治成果，最重要的历史经验，是实现新时代新征程各项目标任务的根本保证。对此，住在北京的前南华早报总编辑王向伟受访时表示，中国大陆正在如火如荼地进行全方位歌颂习近平的运动，领航中国只是其中的一部分，主要的目的是为了即将召开的二十大来制造舆论氛围。他说，众所周知，习近平在二十大将会连任总书记，最近召开的中共政治局会议提出了要再次修改党章，估计就是要把两个确立也写进党章里面，进一步的强化习近平在党内的领导地位。有分析人士认为，中国官媒反复强调两个确立，恰恰反映了习近平虽然是核心，但是其核心地位还不太稳固，仍然有反习的势力存在，所以才要不断的强调确立。对此，油管频道雷哥视角的旅美资深时评人雷哥博士分析，北戴河会议之后，习近平在二十大连任基本上已经成为定局，但是他并没有能够一统江山，全面的掌控大局。他进一步的解释，所谓的全面掌控、一统江山，不光是他自己能够三位一体的连任总书记、中国国家主席跟军委主席，而且他还要能够随心所欲的安排自己的人马进入到下一届二十大的政治班子，使得他的习派势力能够完全的占到优势，这样他才能够掌握大局，但是他现在还显然做不到这一点。雷哥说，从目前的各种迹象来看，习近平与各方势力达成妥协，保证自己能够三位一体连任相对的容易，但是要随心所欲的把自己的人马塞进核心班子，把对手全部都给踢出去，则是非常的困难。雷哥说，主要的问题在于习近平把经济搞得一团糟，在去年9月份以前，中共党内高层对于习近平再次连任其实并未出现明显的反习势力，但是自从去年四季度以来，中国的经济出现断崖式的下跌，而今年的清零防疫又把中国的经济推到悬崖边上，这使得许多中央高层都坐不住了，因为这涉及到他们每个人的利益跟前途，也危及到中共的执政基础。雷哥说，中国去年的 GDP 从一季度同比增长 18.3%， 到二季度增长 7.9%， 到三季度增长 4.9%， 到四季度增长 4%， 一路急速的下滑，进入到死亡螺旋的危险区。所以当去年12月中央经济工作会议的公报发出之后，雷哥说他自己也吓了一跳，因为等于是全面的否定了习近平的经济政策，特别是对于包括房地产产业的打压，以及对于互联网平台的整肃。雷哥认为，自此之后反习势力就变得非常的明显，开始抱团出击。这个标志就是今年4月29号的中央政治局会议公报，从经济到防疫全面的否定了习近平的执政思路。此后的5、6月份开始，被边缘化9年之多的国务院总理李克强开始全面的接管经济工作，行程也相当的高调，就经济变成了中央工作的主基调，而习近平则靠边打酱油，做一点门面上的礼节性事务，比方说发个贺电之类的，颇有1962年七千人大会时毛泽东被迫做自我批评并且退居二线的意味。因此雷哥认为，习近平现在不太稳，他为了连任，习近平就控制官媒需要使劲的吹捧习近平这个十年所谓的丰功伟绩，突出的强调所谓的两个确立，就是为了要维护习近平的核心地位。独立笔会创会人贝岭在接受美国之音采访时认为，习近平想要连任第三任，无疑是违背了中国共产党自邓小平时代以来建立的一套所谓党内民主的接班制度，也打破了整个中国社会从1970年代末期进入到改革开放并与全世界相对接轨的历程。他说，习近平的连任过程看起来充满了阻力跟抗拒，因此中央才会通过官媒的宣传来确认习近平可以在第三任上位。
贝宁表示，习近平要成为这样一个角色的难度是非常大的，所以这一切都说明了这个地位不仅不确定，而且充满了质疑，所以才会用官媒系列报道的方式来为二十大确认他作为一个带有终身制角色的准皇帝。分析人士表示，习近平在中国全面打造习思想，希望把自己的地位拉高到能与毛泽东并肩。但是经历了40多年的改革开放之后，当今的中国跟毛时代的中国早已不可同日而语。拥护习近平的人最多就是尊敬跟服从，习近平尽一切努力打造的造神运动，只是显得他跟当代中国社会的格格不入。谢谢您收看民进新闻台，敬请您点赞、分享、订阅、推荐给您的亲友，恳请您点击节目内容简介里的 PayPal 链接支持我们。德国之声引述路透社11号报道，消息人士表示，美国政府计划下个月扩大对美国企业向中国出口人工智慧芯片跟芯片制造工具的限制。报道指出，美国商务部打算基于日前向三间美国芯片公司下达的出口限制发布新的法规，这是媒体首次报道相关的新规定。日前收到美国商务部信件的公司分别是科磊、范林集团与应用材料公司，而美国商务部在信件当中禁止这些公司在未获得商务部出口许可证的情况下，向中国生产14微米以下先进半导体的工厂来出口芯片制造设备。此外，美国商务部打算把上个月向美国芯片公司英伟达跟 AMD 下达的新出口许可要求也编入到新的政策当中。上个月底，英伟达公开表示，该公司被美国商务部要求暂停向中国出口人工智慧计算芯片。相关规定已使英伟达本季度损失高达4亿美元销售额的业务，该公司的股价下跌将近 9%。消息人士向路透社透露，美国政府的新政策可能包含对中国取得美国芯片的新限制，相关新政策的细节可能还会改变，而政策颁布的时间也可能比预期还要来得晚。路透社在报道当中提到，美国商务部发给芯片公司的信件，使其能够绕过冗长的政策编写过程，迅速执行芯片出口的相关限制。不过，这些新的出口限制只适用于收到相关信件的公司。将这些信函内容转化为出口限制将扩大其影响的范围，也可能使其他生产类似芯片的美国公司受到限制。这些规定有可能适用于试图挑战英伟达跟 AMD 在人工智慧芯片领域主导地位的公司。一位消息人士表示，这些规则还可能要求含有人工智慧芯片的产品在出口到中国时需要符合相关的出口限制。目前所知，戴尔科技公司、惠普公司跟超维电脑公司生产的资料中心伺服器都含有英伟达 A100 的芯片。戴尔跟惠普都表示他们正在关注相关的情况，而超维电脑公司没有回应路透社的采访邀约。一位美国商务部高级官员拒绝对该部门即将采取的行动发表评论，但是他说，一般而言，美国商务部再把向特定公司颁布的出口限制转化为正式的政策时，都会进行相关的修改。美国商务部一名发言人9月9号拒绝针对具体的法规来发表评论，但是重申该部门正在采取全面的方式来实施额外的政策，目的是为了要保护美国的国家安全跟外交政策的利益，这当中包含了确保中国无法取得适用于军事现代化的美国科技。2022年9月1号，新华社发布消息指出，原中国公安部副部长、国家安全部纪检检查组组长刘艳平，因为严重违纪违法的问题被开除党籍，开除公职将会受到起诉。这是中共中央在今年10月召开第20次全国代表大会之前，对政法部门进行清洗的最新举动。那么，习近平反腐10年来，成绩又如何呢？美国之音引述资料指出，习近平反腐十年来，腐败案跟贪官都没有减少。根据中国中央纪检国家监委公布的数据指出，2020年立案618000件，处分604000人。2021年立案631000件，处分627000人。2022年上半年就立案了322000件，处分273000人。
中央纪委国家监委网站2021年1月26号刊登的2020年反腐成绩单出炉，处分省部及干部27人一文当中说到，梳理党的19大以来历年监督检查审查调查年报来看，每年的立案数都超过了50万件，每年的处分人数也都超过了50万人。中国纪检监察杂志2022年新年第一期刊登的一篇文章说，2021年已经有25名中管干部被查，30名中管干部受到党纪政务的处分，均为党的19大以来历年新高。文章还指出，从2021年的资料来看，无论是被问责的党组织跟党员领导干部，被监察的对象，还是纪检监察机关立案数量跟处分人数，均高于前三年的同期资料。尽管习近平在中共中央政治局6月17号的集体学习当中强调，要推进不敢腐、不能腐、不想腐，但是他也承认这是一场攻坚战、持久战。透明国际组织年度全球清廉指数显示，从习近平2012年上台反腐10年以来，中国清廉指数排名有所提前，在大约180个国家当中，从2012年的第80名上升到2021年的第66名。但是中国各项指标的综合分数变化不大，仍然是40分上下。这有可能显示中国的腐败状况并没有改善，但与此同时，全球的腐败状况更糟了。前中国民主党全国联合总部主席、美国布朗大学高级研究员徐文丽认为，共产主义指导下的共产党一定是一个腐败集团，因为他的最高权力掌握在这种少数人手里，甚至是一个人的手里，而且又没有有效的监督，没有办法去替换，有效的替换他，所以共产党在领导层的备选上，或者是更替上，永远是他最大的难题，或者他就干脆不更改，一直就是这样统治下去，这个人永远不愿意放弃他这样的权利，在这个地位上坐久了，就自然是腐败。前中国人权主席刘清认为，在2012年之后，习近平以反腐败的手段迅速掌握了最大的权力，但是他的反腐是以帮派、以服从不服从他、归属不归属他为核心。他说，所有的腐败分子都知道，关键的问题是政治上站队正确与否。刘清举栗战书为例说，他是习近平重要的帮凶之一。栗战书的女儿在香港动辄拿几千万就买房子，一买就能够买两栋。这种东西被揭发出来之后，揭发的媒体没过几天就登报道歉，说自己的报道错了。这完全就是包庇腐败、纵容腐败、支持腐败。每个官员对这个事情看得清清楚楚，所以所有的官员想要腐败的意愿绝不会减弱。那么他所做的事情唯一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呢？那就是千万别站错了队。纽约城市大学政治学教授夏明也指出了习近平反腐的选择性。他说，最明显的例子就是海外有很多的爆料都具有相当的真实性，包括沈栋写的爆料、温家宝家族的红色赌盘。这些爆料的特点是来自于不同的派系，但是这些爆料涉及到的中共最高层前任跟现任的领导人，至今仍然安然无恙。就像八月刚被判处13年有期徒刑，从不回避自己是红二代白手套的萧建华，他自己就曾经说过一句话，他说北京的红二代都是有价码的，没有一个是没有价码的。夏明教授认为，反腐很大程度上成为习近平政治清洗的工具，要把很多的职位腾出来，以便把他的人升上去。徐立文也认为，以中共的这个方式的反腐，选择性的反腐，最高层实质上的最贪腐腐败的一个现状，不会变得更加廉洁。最后都有私心的一般官员会效仿，向当了官更加贪污腐败的一个方向来发展。分析人士认为，中共的腐败是制度性的腐败，并不是近十年来才有的现象。有所不同的是，习近平当政十年，反腐已经成为了最重要的内斗工具。早在2014年的2月11号，中国总理李克强在一次廉政工作会议上就曾经表示，要大力整治不作为、慢作为、乱作为、慵懒散的机关病。他说，如果勤政做不到，拿着俸禄不干事，也可以说是一种腐败的现象。同年10月9号，李克强直斥不作为的懒政也是腐败。从习近平上台的2012年开始，直到今日，懒政就是腐败的说法从里没有停止过，显示出懒政问题一直没有得到解决。中国中央纪委国家监委网站2022年8月5号刊登的文章《铁腕重拳纠治慵懒懈怠》说，
自2017年起，天津一直开展形式主义、官僚主义、更不担当、不作为问题专项整治以来，总共查处了问题5922起，处分4534人，处理厅局及干部155人。有分析人士将懒政跟2012年以后的反腐联系在一起。具有中国背景的香港01在2022年8月20号发表的特稿当中说道，随着反腐败的展开，官场亦开始弥漫消极不作为的风气。因为多做多错，少做少错，不做不错。中国最高检察院主办的检察日报2016年8月9号发表的文章，懒政诱因为腐败与六种不良心态从官方的角度来分析，也认为反腐是引发懒政的原因之一。有一些人认为，从2012年习近平上台以后展开的大规模反腐开始，反腐败使得中共各级官员投鼠忌器，不敢乱说乱动，导致懒政不作为，在中国政府系统各部门跟各级都非常的普遍。纽约城市大学政治学教授夏明表示，中国有句话说，就是多干多出错，不干不出错。中国的运动式反腐绝对是对官员失去了没有任何的激励，相反的会导致相互的猜疑，导致更多的权力斗争。现在的中国官员其实躺平现象很严重，就是尽量不担责，尽量不出头，尽量观望，已经是中国官场现在的主流。但是也有人认为，所谓的懒政就是官僚主义，这在中共的体制当中由来已久。前中国人权主席刘青也抱持这种观点。刘青认为，懒政怠政这种事情，实际上中共的高级官员早就说过了。有一些人，比方说胡温时期，他们就说他们的指令是不出中南海。所谓的不出中南海，就是他们的指挥起不了令行禁止的效果。这个本身就是一种懒政怠政的做法。不过，反腐为今天的官僚主义增加了新的诱因。近年来的政界新词懒政，平常人所说的躺平，用到官员身上就是不做事、不作为，实际上就是过去所说的官僚主义的一种表现，就是多做事就多出事，不准贪腐，做事无动力。夏明分析这些官员的心态指出，他们一定就是牢记，我只要不在反腐上面的这个风头上出错，其他东西我宁愿不干、少干，我只要不犯政治性的错误，我还能够可能保个平安，或者是度过这个风头。谢谢您收看民进新闻台，敬请您点赞、分享、订阅、推荐给您的亲友，恳请您点击节目内容简介的 PayPal 链接支持我们。